在大同区静谧的小巷里，藏着一家日式面包与咖啡的温暖角落。这里的空气弥漫着刚出炉的香气，让人放慢步调，细细的品味。好的面包需要一个灵魂搭档，像这款肉桂卷，层层卷起的不只是面包，更是满满肉桂与奶油的香气。听这个声音，蒜味浓郁的法国面包，一口咬下，蒜味瞬间爆发，再来一杯层次丰富的咖啡，这就是最完美的搭配。在这里都藏着对烘焙的热爱，让时间变慢了，味道变得更美。一起来感受这份温度吧！我们下个影片见喽，拜拜。